大家好，我是小时刻的方先生，今天教大家做甜而不腻、入口软绵的绿豆糕。我选的是脱皮绿豆，用了400克的量。大家做的话，一定也要在网上买脱皮绿豆，不要想买普通的绿豆，然后自己去皮。我保证，绿豆的皮还没去完，你就已经炸毛了。冷水泡一夜，现在天气比较热，最好放冰箱冷藏。隔夜泡好的绿豆放蒸锅，大火蒸30分钟，具体的时间根据绿豆的量调整。蒸好后放料理机打成泥。用不粘锅炒绿豆泥，放入100克黄油和150克白糖，我放的量比较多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做调整。没有黄油的话，用猪油、色拉油也都可以。要用小火慢炒，过程比较久，要有耐心。绿豆沙炒干，水分成团，不会粘锅的状态就好了。然后关火放凉一会，将绿豆泥分成35克左右一个的小团搓圆，然后用模具压成绿豆糕。做好的绿豆糕要密封保存，防止水分蒸发，表面开裂。祝大家端午安康，我们下期见。
大家好，我是小石兔的方先生，今天带大家做一个小实验，热锅冷油和冷锅冷油到底哪种方法不粘锅的效果最好。我们用鸡肉来完成这次的试验，先将鸡腿去骨，切小块，放入姜片、生抽、老抽和料酒，再放入适量的盐、胡椒粉和白糖，抓均匀腌制十分钟。我们先试试热锅冷油会不会粘锅。先将锅烧热，放入油后立马放入鸡块，可以看出来热锅冷油的不粘效果还是挺好的，就是油烟比较大。我们再用相同量的油和鸡块试试冷锅冷油，可以看到冷锅冷油和热锅冷油不粘的效果基本一样，区别就是炒制的时间要更久，但是没有油烟，冷锅冷油对普通家庭来说可能更友好。大家有什么不同的意见，可以在弹幕或者留言里告诉我。作为美食博主，只做实验不做菜是不称职的，所以决定用鸡块搭配土豆做一道小吃。先将土豆削皮切块，切好的土豆泡入凉水中，既可以防止氧化变黑，又可以洗去表面的淀粉。锅中放入少量的油，再放入土豆，小火慢煎，注意翻面，最好将土豆每个面都煎到焦黄。放入炒好的鸡块，再放入花椒粉、孜然粉、辣椒粉和盐调味，最后出锅前放入干辣椒和小葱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记评论、点赞、转发、收藏和订阅。我们下期见。